兄弟们，如果说这里是成都最大的免费的床车房车露营地，你们认同吗？去年的时候呢，其实我们给大家推荐过这里。今年呢，感觉这边的规模又变大了，所以今天我们过来逛一逛。开床车、房车来成都旅行的朋友就可以导航来这里哈，导航河宁西街。这个地方呢，离地铁站呢大概就1公里的样子，旁边呢是新川公园东区。讲真的，这边停的房车比我们上次去参加房车展还多，可以看到很多的房车，然后各种的车顶帐篷。那边是秋野地的车顶帐篷，床车也很多啊，这边。带大家转一下，我们就在这条路上走一走。停了好多呀，你看还有很多这种摩旅的，他们摩旅的搭帐篷，真的，我真的敢说这个地方是成都最大的一个床车房车的聚集地了。这里已经是一个，原来的规模还没这么大，原来就只有这条街，因为它这边是一个断头路，现在基本上附近的几条街都已经停满了这些房车、床车。各种拖挂你都看得到，这边越野房车拖挂。路的旁边里面就是新川公园东区了。真的很羡慕他们这种生活。这边又有辆拖挂，吉林的。好，基本上到这里就到头了，就是一条断头路。之前的规模呢，基本上就控制在河宁西街这条街上啊，现在规模扩大了。旁边的这条街叫啥名字？看一下，新川武南路这条街，有一部分已经停了不少的床车、房车了。还有这边和瑞西一巷，这边叫做和瑞西一巷，这边也停了很多的床车、房车了。原来仅有后面的这条街河宁西街，现在附近的几条街都已经停满这种床车、房车了。其实我觉得停车没啥问题，就是要大家爱护环境，不然这个地方可能真的会被取缔。如果大家不爱护环境的话，存活不了多久了。这里又来了一辆房车。因为这边的车友非常的多，所以延伸出了很多的这种产业。你看这边卖咖啡的，好热闹哦。这边还有卖饰品的吗？这边的这条街叫做和瑞西一巷，这里也是断头路了。里面都是营业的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搞得有点像是农家乐的感觉了。这边的这个区域真的是感觉像农家乐这样。师傅啊，请问停这边是要收费的吗？都不收费是吧？那这个棚子是你们自己搭的吗？自己搭的。哦，那你们不是要停很久了，在这边住了？住过了，这上面都是常住的本地人。哦，你们本地人是吧？哦，我就说嘛。哦。羡慕你们这种生活。啊，都
都是喜欢玩的一帮人嘛。对对对，是，就还是这个地方可能还是要大家爱护环境，不然的话，我觉得如果不爱护环境的话，可能都活不了多久。大家都开始对，就是把卫生要搞好。对，就是我就担心说这边如果乱丢什么东西啊那种，就是后面那个政府给你取缔了。就是太多了，就是这样。这个地方是社区呢，每天都来的呢。哦，社区每天都来人是吗？每天都来看的，城管的都来看的。那我觉得挺好的，就是给大家提供一个这样的一个地方。现在就是暂且这地方它也没有工地不开工嘛。啊，对，是。大家在这玩一玩，有些年轻人啊，有些年轻人也晚上来在这。给我来一杯那个冰美式嘛。好，不用糖吗？稍微加一点点糖。像他们那些接水在哪接啊？我们水的话这样子，那你看旁边有民居了嘛，我们就他要给钱吗？对。哦，给点钱就好了哈。对，平时他们那些一般在公共厕所。哦，他们在公共厕所接的哈。我们这长期做的就方便一些。就除了那种开房车、船车的，好多人不知道这个地方。没有像火城的样子。对，这里就是一个。但是已经慢慢形成规模了，这边。对。啊，好，谢谢哈，老板。对。我们买了一杯冰美式，18块钱。不知道那是夏天，就像青春一样回不来，带进梦想的也只能失眠为期待。我知道最后的牛逼会在青春一笑了之，让我困在旧时里纪念你，让我再尝一口秋天的酒，一直往南方开。兄弟们，我们在周边转了一下，基本上没有发现那种乱丢垃圾的情况，而且大家都还是挺爱护环境的。这边最后还是要呼吁一下，一定要爱护环境，就是保护好这个地方，不然的话，指不定什么时候它就没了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这样结束吧，我是 CD， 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